是的，我就该下去了。拜拜。拜拜。我那天玩小皮条球。累了。对呀，我们人几点都想皮球的呀。OK， 哇哦！我检查完了，然后这个，哎呀，这个还没有取掉，这个是我每次进这个 medical center 的时候，他们会给我贴一个，就会问我一些关于 COVID 的问题，然后就会给我一个小绿标吧，小黄标，就告诉我现在去 DMV 也是这样的，去 DMV 他也问你对 COVID-19 的相关问题，然后给你一个标贴上。但其实我贴了这个标之后，我开始就诊，然后那个护士还是会问我一堆问题，相同的问题。就他们还是挺口头上还挺注意的，只能说口头上。然后今天做了一个抽血，做的是 trimester， 你知道是啥吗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是第2次的什么 trimester 那个血测。这次没有做 B 超，太难得了。我觉得我每次来医院都要给我做 B 超，这次没有做，但是下一次20周的时候就是一个很重要的 B 超，要看宝宝的心脏和骨骼，还有什么就长得好不好啊，那些位置长得对不对啊，就是这种。今天给我听了胎心，哇哦，这6树好高啊！为什么呢？天天上网刷自己。来，注意啊，看我的嘴。今天我要做一个柠檬虾，这是柠檬，这个盘盘好乖呀，是不是？这个盘盘也好乖。嘿嘿，先去把虾焯水。不要站那么远，你要离我近一点。我的小美女要求很高的，对自己影片的质量。我要配一个严肃认真的，就不能不严肃也可以。然后芹菜。长得差不多的吧，切这个。比如说他第1轮被抓住了之后，或者他没抓到，扣掉10分钟，他就只剩49球。暴力挤柠檬，哇，好香啊！我就想吃一口。好吃吗？好吃。你会不会觉得太酸啊？不会。对，好吃。还有点蟹粉豆腐的感觉。是monkey。
哇，今天的晚餐小米粥 ，I want it, I got it， 是吧？早上好。我今天来上班了，我已经很久没有来过上班了。我的同事们对我其实挺好的，然后因为我之前晕反挺难受的，也没有办法开车，而且我的距离超级远，所以大家就 ，Oh no， who's that？ 哦，好奇怪哦，那个人一直在那手舞足蹈，就是我公司的同事，对我的小领导。小领导对我也挺好的，就是说我太难受了，可以晚2周开始上班。我们其实每周也就来1次公司，早上就得起很早，因为我开车过来要将近半小时，不对，将近40分钟，就很远。好啦，我要去上班了，拜拜。哎呦！就是哎，哦，我必须要出来，要等几秒我才加分，不然我不加分。哎呦！你看我出来1次只得1分，你咋着我1次得2分。我扔了2个，拿了2分，可以。再来1-2次。那就是越来越难。越来越小。我天，谁在割？啊！对，我这边被割下去。哦，我也掉了。没事，我在呢。我刚。对呀，看我全副武装，傻的根本看不出来我是谁。不重要，是谁并不重要。我是谁不重要吗？我是谁在我的频道里面还是有一丢丢重要的。对我来说，因为我是最忠实的观众。唯一的粉丝。哦，好多花花。这比我们上次来更漂亮。上次来风还大，然后那个浪也高。对呀，我觉得他在找吃的。